我觉得啦，就是现在市面上脂肪移植的方法很多，那在做的这个方式也很多，没有一定要选择哪一种方式。但是在我自己经验上看来啦，皮肤比较薄，它必须要利用很细微的脂肪去做填充的时候，脂肪腔就显示出它的优点了。那再来就是一些比较容易流失的地方，像女生的太阳穴或者是假凹的地方，我觉得因为我们脂肪腔的原理上面会让这些脂肪存活率还比较好，弱点比较精准，所以当你有这些问题的时候，我觉得不妨可以参考看看脂肪腔的一些优点跟它的结果这样子。那当然不是所有的问题都可以靠填充来解决的，因为有些人他其实是不断的老化，导致他皮肤松弛啊、下垂等等。填充固然是一个不错的方法，但是它只是第一步，所以我们现在常常都会合并一些复合式的疗程，例如说在做脂肪填充的同时，我们配合一些电波跟音波的这些拉提，那让你的皮肤变得紧致，但是呢里面又充满了脂肪跟胶原蛋白，那这样子合并的疗程一下去整个完成度才会更高，也改善你下垂的问题。所以呢，最后一点我想提的也是最重要的，就是当你不知道你的问题所在的时候，就是你去咨询医师的时候，我想只要你选择一间合格的诊所，一个合格的医师，他都会替你规划出整体最好的疗程，然后知道你的问题所在，你才能对你的问题对症下药，才会有最好的结果。